欢迎大家来到一年一度我们台南市最厉害的新化年货大街。新化年货大街今年又摊位数又创新高，表示获得来自咱台南市各地，不仅是大坂港地区，还有许许多多外地的好朋友的好评。那今年不仅是摊位数很多，而且我们品质又很好，又能够有大奖，包括65寸的电视机，还有包括这个电动机车，这些大奖都等着你来抽。而且呢，我们还邀请了南方大二重唱，还有许许多多的这个表演团体，这个让大家有吃又有抓，又可以看很精彩的表演，又可以买很优质的年货。那就快过年了，欢迎大家一定要来到新化年货大街来采办年货，来买一些好的东西。我想一家新化年货大街等你来哦，也欢迎大家，周边还有很多很多好的地方，包括那后桃 B， 包括那的新化果菜市场，还有包括隔壁的山上水稻博物馆，都是旅游胜地，都是风景亮点，也欢迎大家来。那更希望大家来老街走一走，逛一逛，看看新化年货大街总共有6天，欢迎大家一定要来哦。谢谢。